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我在日本的第五天。我一样很早就起床，看隔壁的屋顶，也积了一层雪了，跟两天前差好多、哦。跟昨天一样，我早早就来吃早餐了。吃完早餐后就直接 check out。今天的滑雪场看起来漂亮好多，可惜我就准备要回东京去了。希望下次来能遇上大晴天。才刚八点，就已经好多人排队要搭缆车上去滑雪了。8:10 ，bus 也很准时的出现。这台 bus 看起来很有年纪哦，目测年纪应该比我大很多才对。终于看到梅池高原滑雪场的全貌了。途中经过一站是 Sierra Resort Hotel， 后来查发现在这里住一晚就可以在我这次住的 La Vista 住五天了耶。大约8:40，我就抵达白马八方 bus terminal 了，几乎不用排队就可以买到票。站内有卖这个冰淇淋，可惜没营业，不然以当地牛奶这么好喝，冰淇淋应该也会很好吃。大约10:30左右我就到达长野啦。原本有计划在长野吃午餐，但是看这么早就到了，那我干脆直接搭回东京去吃午餐好了。很顺利，我买到10:54的车票，回到东京也才12:14。Good。如果早上没搭上那班8:10的车，那我现在应该还在梅池高原等 shuttle bus 中吧？就是这台啦。回到东京后，我才知道我搭的这班次是特快的，长野到东京中间只停了大宫一站，送啦。又来到上野站了，我今天的饭店就在这边，在上野站的正对面而已。运气很好 ，check in 完就能马上入房。今晚是809号房。哇，哦，房间比第一天那间大多了。check in 了，房间很干净，小小的。耶、yeah, ，不错耶！房间正对着上野车站，就是看上野站的，还不错嘞，正面。那我们就要去吃午餐啦、啊。在这边，那天住的 ATA 在那边。搭三手线来到五反田站。哦，到了到了，我就要来吃这间。蜜食者，它是一间汉堡牌专卖店。以前跟老婆来吃过，我觉得这里的汉堡牌真的是超好吃的。这是前菜沙拉，开始有前菜，来啦！啊，好久没吃到了。我点的是有起司的汉堡牌，左边那碗是店内特调的汉堡牌酱。这汉堡牌是由牛肉做成的，一切开后，满满的肉汁就这样流出来，真的是超 juicy， 真的超级无敌好吃，大推啦！再来，我就忙着享用我的汉堡牌，所以就忘记拍喽，拍谁啦？吃饱后，我就跑来涩谷啦。来到电影很爱取景的点，许不亚 intersection。有名的地标忠犬八公的铜像在这边，现场其实好多外国人排队要跟着八公铜像拍照。原来小八的左耳是折耳。任何时间点都好热闹的路口，记得今年世足日本赢球后，球迷就是在这边狂欢的。这个哈奇佩的广告很可爱。我要去的就是这栋徐布亚 Sky 啦，上面的景观台的景色很漂亮，我打算上去看一下。我回台湾看影片才知道，这在当时我以为是天桥的建筑，原来是地铁银座线的车站。来到14楼观景台售票处才知道，现在买票要等到晚上6点才能上去。买完票后，我就来逛这间忠犬小八的专卖店啦。好多 Akita 的纪念品，这一对 Akita 娃娃放在一起还蛮可爱的，说真不愧是日本，连娃娃都有限量版。不过我只看到夜空版的，找不到昭空版的在哪里，于是就带了一只回来啦，哈哈！我已经特别挑过这只是嘴巴最不歪的了，因为老婆有交代要帮她买到 Chanel 的皮夹，所以我就跑来表三道早。啊，好
到了。进去 Channel 后，我根本不知道怎么找，于是我就拿出手机问店员 Korewa arimasuka， 结果店员比个叉，说 I'm sorry, it's sold out。所以残念啦、啊，不是我不买哦，拍张照片证明我真的有来表参道的 Channel 找哦。如果连这里都没有的话，那就真的都卖光了啦。回到 Shibuya Sky， 排队准备要上去观景台啦。后面的柜台就是售票处，这些人都是跟我一样六点要排队上去观景台的。从这里就能看到 Shibuya Intersection 了。通往景观台的电梯上有很炫的动画。来到观景台啦，这里很龟毛的规定是不能背背包，也不能带脚架，全部都要先放进 locker 里面，而且 locker 是要另外付费的。夜景蛮漂亮的，可惜当时有一点毛毛雨。突然听到讲台语的，我就赶快过去，请他们帮我拍张照片啦，咯咯。突然出现的灯光秀，说真的，看完后觉得博二的灯光秀比这精彩好看多了。这个角落有很多人排队等拍照，拍照是免费，但是要花钱买照片。后来我看了别人的照片，感觉实在很不怎么样，还好我没有浪费时间排队，终于找到一个没被玻璃挡住又能很清楚拍到 Shibuya Intersection 的点啦。看过马路的人群好像一群蚂蚁哦。哈，看到招空版的啦，原来只有在观景台这边贩售，只是这四只嘴都歪歪的，不想买。八点左右，我就决定在涩谷这边吃烧烤，吃到饱当晚餐啦、啊。啊，开始啦！这间叫做牛丸，我选的是90分钟吃到饱套餐。点餐是用平板点，完全没有语言的问题。出餐的速度也很快，完全不会拖延你的时间。等到沙利给客人吃到饱的店就是很加分啦、啊。最后还会给你一球冰淇淋吃。个人觉得这些牛丸的 CP 值还 OK， 给过。只是下次我应该会想去别间吃看看吧。吃饱也差不多9:10了，接下来就是要搭地铁回饭店休息啦。好啦，第5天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拜拜。